谢盈萱能够胜出，是因为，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他入围两部戏。那我们可以看见一位演员，他可以在这个喜剧里面用一种比较夸饰的方法来演出，然后在四楼的天堂里面，他又可以演一个心理学者，然后还一个人扮演三种身份。所以呢，可以看见一个演员他的这个广度跟他的 range 有多大，所以他其实也是险胜，他就跟杨谨华就是差一票。其实，这个真的，我觉得非常遗憾，因为其实今年因为就是类型非常的多元嘛，然后也因为这样子，所以评审的口味也非常的分散。那华灯全部杠估，就是其实我们只有九个奖项。好，其实我们只有九个奖项，然后有这么多戏在竞争，也会发现其实每一部戏拿到的奖项也都不是很多，那就是因为太竞争。其实。对，华灯是很棒的，我们很多评审也很喜欢，但最后投票结果就是很遗憾，他一项都没有。女主角的部分，女主角的部分也真的很难选，因为在这个评选的过程中，我们甚至有评审提议说，是不是可以双蛋黄？那所谓的双蛋黄，就是说。这个林心如跟杨谨华也有评审这么建议，那只是几轮的投票之后，这个建议就破局了，就没有成局。那最后谢盈萱能够胜出，是因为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他入围两部戏。那我们可以看见一位演员，他可以在这个喜剧里面用一种比较夸饰的方法来演出，然后在四楼的天堂里面，他又可以演一个心理学者，然后还一个人扮演三种身份。所以呢，可以看见一个演员他的这个广度跟他的 range 有多大，所以他其实也是险胜，他就跟杨谨华就是差一票。什么？我们也以为会，就是在讨论的过程中，也觉得可能会分散，谢盈萱就四楼跟那个熟女这两部戏，但我想后来就是大家的看法还蛮一致的，就是四楼的这个角色的难度其实比熟女更难，所以我们投给了四楼的谢盈萱。